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带来了解真正的中国。今天是2024年11月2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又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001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第107天。1001让我想起了阿拉伯民间故事叫1001夜，这个确实也就是1001夜。我们借用波兰驻华大使馆发的一个微博他是这么说的他说今天是乌克兰战争爆发的第1000天，他是昨天发的。俄罗斯在发动侵略时曾妄想3天内占领乌克兰全境，但这一计划彻底失败。乌克兰坚决抗击侵略，而俄罗斯则以对平民报复为手段，轰炸住宅、医院、幼儿园和学校。同时，俄罗斯用19世纪和20世纪帝国主义者惯用的借口为自己的侵略行为辩护，由此俄罗斯成为当今世界上最后一个旧式帝国主义的国家，也是唯一一个试图夺取邻国领土的国家。波兰始终反对试图征服自由人民的帝国主义侵略者，因此波兰1000天以来坚定支持乌克兰，什么也改变不了我们的决心。我想说的是因此咱们这个频道这个1001天以来也是坚定支持乌克兰反抗侵略，也是什么都改变不了我们的决心。无论怎么狡辩，改变不了俄罗斯是个侵略者的这个嘴脸。英勇的乌克兰人民不仅抵挡住了钢铁洪流，抵挡住了世界第2军事强国的这个打击闪电战，并且成功的打入了库尔斯克，现在正在用美西方提供的远程武器打击俄罗斯的纵深的目标。这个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俄罗斯国防部11月19日表示，乌军11月19日凌晨发射6枚陆军战术导弹袭击俄罗斯的布良斯克州，俄罗斯防空部队击落5枚导弹，1枚莱西导弹被击中，未造成人员伤亡或破坏。俄罗斯卫星通讯社的报道这个打击效果这个智者见智但是他至少说明了，他们也承认了乌军向布良斯克州不是库尔斯克州是布良斯克州的弹药发射了6枚陆军战术导弹，自己也承认挨揍了。当然按照惯例这个俄罗斯方面总是说揍得不疼没事，但是乌克兰方面的说法根据国家安全局公告，2024年11月19号，乌克兰武装部队与国防军其他部队合作，对拉乔夫市地区1046后勤中心的军械库造成火灾。俄罗斯联邦布良斯克地区截至当晚20时30分，目标区域共记录到12次二次爆炸和爆炸，也就是殉爆这个陆军战术导弹击中了这个1046后勤中心军械库。也有媒体说是火箭和炮兵总局第67兵工厂发生殉爆，那个场面一定非常壮观，那个弹乱飞就像放烟花一样。如果真的像俄罗斯人说的6枚导弹5枚被他击落，只有1枚击中目标，那陆军战术导弹这么菜，俄罗斯那么紧张干什么？有必要那么紧张对吧？你随便一出手6枚就给人干掉5枚，这有什么好担心的？不足为虑这个乌克兰人得到授权之后马上就用，都没有过夜。首先一个有很多人传言说这个只准打击库尔斯克的目标，说明这个传言是错误的，人家打的是布良斯克。也就是说拜登这次授权乌克兰使用这个美西方的武器打击俄罗斯领土纵深，并没有限定区域，完全由乌军根据实际需要去打击。这个陆军战术导弹我以前给大家介绍过，它比那个风暴鹰和斯卡普这种导弹它有个优势，就是机动性非常强，神出鬼没，就是它是有那个海马斯随便找一地方就发射，随时随地发射，打完就走，所以机动性非常强。这个风暴鹰和斯卡普导弹也很厉害，但是它必须由飞机挂载，然后就升空之后飞到指定区域然后发射，那飞机起飞对吧，不一定飞到指定区域然后发射，这个时间比较长对吧，容易被俄罗斯人发觉，所以这个俄罗斯人非常忌惮这个陆军战术导弹这么一款上世纪70年代的产品。拜登还有正好2个月的时间，那这2个月时间里面还有没有可能进一步对乌克兰的武器进行解击对吧，对乌克兰选择的目标进行解击，这个都完全有根据事态发展。因为泽连斯基我记得在7月份他向美国提过要那个战斧巡航导弹，这个陆军战术导弹它只能打300公里，战斧巡航导弹它可以打1000多公里，也就是把这个俄罗斯的欧洲部分能全部覆盖，还能打到俄罗斯的亚洲部分。大家
想一想，在2022年6月的时候还是7月份，这个普京和拉夫罗夫就是5夫1娃呀，给美西方画的红线是300公里，就是中程导弹不能援助，援助就给他用核武器回击啊。那现在你看啊，这个能打300公里的导弹早就开始援助，俄罗斯他也没敢动核武器。虽然以前打的都是乌克兰境内的目标，对吧？这一次打到俄罗斯的目标，我想啊，再往前迈就会提供更远的，对吧？既然泽连斯基已经提了，那这个保不齐啊，拜登在他离任之前，说不定又要签字同意啊。一个也是赶，2个也是放，反正普京也不能怎么样，底牌已经被人摸清了。这个11月19号消息啊，美国负责西半球事务的助理国务卿布莱恩·尼克尔斯表示，美国总统乔·拜登允许乌克兰武装部队使用美国远程武器深入俄罗斯境内进行打击。他在接受巴西报纸采访时证实了这一消息。拜登总统授权乌克兰使用的武器将赋予其更强的自卫能力。尼克尔斯表示啊，希望由于美国取消对乌克兰的限制，俄罗斯将开始和平谈判，或者干脆离开乌克兰。这是美国官方啊正式回应，也就是拜登已经解除武器限制，对吧？并没有说只能在库尔斯克用。这个法国总统马克龙啊，他在巴西告诉记者啊，他说美国总统拜登允许乌克兰使用美国制造的武器袭击俄罗斯境内目标是一个正确的决定。马克龙表示，拜登采取的新政策是为了应对俄罗斯派遣朝鲜士兵加入俄罗斯军队，从而加剧与乌克兰的战争冲突，也就是一切责任，对吧？在俄罗斯方面。这个立陶宛总统啊，瑙塞达在这个推特上发文啊，说对美国允许乌克兰使用西方武器袭击俄罗斯本土表示欣喜，这是乌克兰对俄罗斯展开反击的决定性时刻。这个美国陆军战术导弹在俄罗斯的本土啊首秀之后啊，我认为很快恐怕就要炸这个克里米亚大桥。最快的话啊，就这个月底，慢的话到12月中旬。这个俄罗斯人呢，做好心理准备吧，这回克里米亚大桥恐怕要彻底摧毁，然后再用风暴翼陆军战术导弹 F-16战斗机对扎波罗热这儿进行封锁，梅利托波尔啊，对吧，进行轰炸。那整个克里米亚的俄军，甚至包括这个赫尔松啊、第聂伯河左岸的这些俄军啊，都会不战自乱。这个前不久啊，乌军总司令希尔斯基亲自到库尔斯克前线啊，这个视察，指挥乌军作战，一举粉碎啊，好多人造谣啊，说希尔斯基建议乌军撤出库尔斯克。这个特别喜欢这种谣言。结果昨天啊，就是19号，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亲自访问波克罗夫斯克，也就是红军城，还有库皮扬斯克，也就是最前线啊。现在那个红军城呢，也就是波克罗夫斯克，乌军跟俄军正是打得难分难解，战斗非常激烈的地方。这个泽连斯基居然跑到这儿去，与乌军共度军事节，并发表演说。这个俄罗斯士兵啊，俄罗斯的前线离这个泽连斯基只有7公里。泽连斯基啊，这个时候跑到红军村波克罗夫斯克，一是表明他要战斗到底，对吧？绝不妥协，什么领土混和平那是不可能。第二，也一举粉碎了啊这个黄俄造的这些谣言。从8月份啊说俄军就要拿下波克罗夫斯克，拿到现在泽连斯基跑去视察，这就是用实际行动啊一举粉碎这种谣言。这3年来啊，俄乌战线上哪儿打得最激烈，泽连斯基就去哪儿视察，身先士卒啊，鼓舞士气。这样的人他怎么会被核武器威胁呢？就是他怎么可能担心核武器呢？他根本就不怕死，怕死他就不会跑到最前线去。这个西方的媒体啊，他又在报道啊，说这个朝鲜啊驰援70门威慑首尔的大杀器。英国的金融时报啊，它是援引乌克兰情报评估报告称啊，说朝鲜已向俄罗斯提供50门170毫米 M1989鼓山自行榴弹炮和升级版的240毫米多管火箭发射系统。这些武器啊，其中的一部分被转移到库尔斯克地区，以支援朝鲜士兵发动攻击。但是我要提醒大家重视一点啊，也就是美国人到现在为止，他都没有确切的说朝鲜士兵已经下场啊，跟这个乌军交火。美国国防部副新闻秘书五角大楼发言人阿布丽娜·辛格表示，美国国防部无法证实朝鲜军队是否参与了乌克兰的战斗，也无法证实他们在库尔斯克州的存在。就是到现在为止啊，还是虚虚实实，实实虚虚。所以我一直说啊，咱们啊也只是美西方的媒体的报道啊，他们基本上来自韩国或者是乌克兰的这个方面的说法，再加上俄罗斯和朝鲜都是矢口否认，所以啊，我们还是要看实际，也就是乌军有没有可能拿出真凭实据，就是抓了一个朝鲜的俘虏或者几个俘虏，或者是朝鲜士兵的尸体，对吧？或者战利品，有人说随身携带的手机
件啊等等啊私人物品，能够证明这就是个朝鲜士兵，哎，这个咱们才能认。现在为止啊，确实是虚虚实实。另外啊，这个朝鲜士兵这个170毫米的大炮，这朝鲜的武器啊，它主要是用来摆拍的，对吧？它那个打击效果不重要，它重要的是发射这个场面要壮观、宏大、震撼，对吧？这个电视摄像机拍下来非常这个叫激动人心，打击效果嘛，对吧？反正能够安全的发射出去，这就目的就达到了，对吧？他们追求的是整齐划一啊，动作标准，主要是宣传效果要好啊，这一点有点像那个车臣的抖音部队，对吧？他们追求的是视觉效果啊，在战场上到底有多大作用，这个对吧？不必多虑啊，打哪儿他们自己都不知道。这个崔健的《花房姑娘》有一句歌词啊，叫要问我去向何方，我指着大海的方向。那朝鲜这个大炮大概就这意思，对吧？你要问他打向何方，他指着乌克兰的方向。俄军啊，在库尔斯克集结了5万人，对吧？对这个乌军啊是久攻不下，到现在没有办法将乌军赶出库尔斯克，而且俄军是损失惨重。所以说啊，有很多这个俄军士兵啊发这个社交媒体反映啊，他们在库尔斯克地区遭到长官的虐待，有的士兵是因为受伤，有的士兵是因为丢失无人机，就是无人机飞出去回不来，或者是没有击中目标等等，而遭到指挥官的残酷的殴打。接受内部人士采访的一名受伤俄罗斯士兵描述了俄罗斯在库尔斯克地区极其血腥的战斗中的经历，这场战斗可能有数千人丧生。接受采访的男子是第155海军陆战旅成员，自8月抵达该地区以来，这名士兵就遭到连长和副手的专横、暴力和残酷对待。按照指挥官的命令，他花了几周时间挖战壕、抢劫房屋，之后他被要求接受无人机操作员训练。他们保证，只要我犯了错误，他们就会用铁锹打我，铁锹随时准备着，他每损失一架无人机就会挨打。就这名无人机的操作员啊，说他从他的无人机上看到了来自俄罗斯部队的士兵，就是各个士兵啊进行特定的叫送肉袭击，也就是人肉冲锋啊，这些士兵立即死亡。第二天他们又进行了一次袭击，然后再一次死亡，如此反复。也就是在库尔斯克这个地堡老人是真急了，不停的发动人肉进攻啊。我们再看看这个外交以及国际援助，这个美国驻联合国大使琳达·托马斯·格林菲尔德在联合国安理会乌克兰问题会议上表示，美国将很快宣布对乌克兰提供新的军事援助计划，包括防空系统和装甲车。那美国武器啊，马上就要送上。这个泽连斯基啊，在纪念战争进行1000天的全国讲话中说啊，明年乌克兰计划生产3000枚巡航导弹、3万架远程无人机、2000枚长城版海王星导弹。到今年10月份为止，已经生产了250万架自杀攻击式无人机。这个泽连斯基再次强调啊，不会拿乌克兰的安全或主权来做交易，不会放弃对整个领土的权利。任何让乌军就地停火谈判的虚假和平方案，乌克兰居民都不会答应，誓将侵略者赶出乌克兰。泽连斯基还说啊，我们与丹麦和所有北欧国家一起生产武器。这个是丹麦的首相啊，到这个基辅访问，这个丹麦女首相啊，又要援助乌克兰。泽连斯基说啊，我们的盟友已投资10亿美元用于乌克兰武器的生产。这就是为什么乌克兰是越打越强啊，人家都自己生产远程武器。这就是我说的啊，在特朗普上台之前，先用陆军战术导弹还有风暴翼，把这300公里以内的目标啊给它清除一遍，这样减轻前线乌军的压力。等到明年乌克兰人自己的武器已经出来了，对吧？他能打2000公里、1000公里的那个巡航导弹，他自己有了。长城版的海王星估计能打个1000公里，一个月几百枚巡航导弹，对吧？一年3000多枚，这个够俄罗斯啊喝一壶的。然后远程的轰炸无人机啊，就是3万架，什么概念？这个丹麦的首相啊也宣布啊，直接向乌克兰国防工业拨款1.3亿欧元。10月19号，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他也发表这个1000天抗俄讲话。冯德莱恩发文说啊，亲爱的乌克兰人，欧洲是你们真正的朋友，你们的自由就是我们的自由，我们的联盟就是你的家。在俄罗斯发起残酷战争的1000天之际，欧洲与乌克兰站在一起，战争中的每一天，此后的每一天都是如此。这个冯德莱恩啊，他是一个妥妥的对俄强硬派，坚决
抗俄，对吧？要力挺到底啊！这个 G7 国家啊，也在这个战争的第1000天来临之际啊，再一次发表声明，继续通过制裁、出口管制和其他措施，让俄罗斯为其发动的侵略战争沉重的代价。同时，无论持续多久，都会坚定的支持乌克兰到底。11月19号，爱沙尼亚外长查赫克纳接受采访时表示啊，如果美国单选总统特朗普停止给予乌克兰安全保障，那么欧盟有必要向乌克兰派遣军队。查赫克纳认为啊，加入北约是乌克兰安全的最佳保障，但如果华盛顿方面反对，欧盟将不得不介入冲突，并在乌克兰部署军队。他还指出，部分欧洲国家正在与特朗普团队就解决俄乌冲突进行谈判。关于这个特朗普团队啊，这个前英国首相约翰逊他有评价啊，关于这个约翰如何评价特朗普团队的成员，大家看视频。 I think there is a sort of faction in the Republican Party that has a strange kind of, weird sort of homoerotic fascination for Putin, which I personally don't share. There's some of these people who, think he's an all-round kind of stand-up guy and they love his manly Christianity and all this stuff. It's complete nonsense. It's complete nonsense. He's a tyrant and a kleptocrat and a murderer, and a very, very dangerous and bad man. So I don't understand this stuff but there's no question that some of those people are in the 47th president's ear. 这个约翰逊说啊，他认为共和党有一派人呢，对普京有点像同性恋一样的迷恋。这让我想起了啊，这个俄罗斯侵略乌克兰刚开始的时候，这个国内不有很多这个普京的女粉吗？说一看见普京就排卵。当然这是个梗啊，就是普京不光是吸引女粉呢，这个约翰逊说啊，这共和党很多人呢对普京那就像同性恋一样迷恋。这个普京看的是男女通吃啊。这个俄罗斯国际新闻通讯社报道啊，他说最新消息，俄罗斯总统普京今天也就是11月19号啊，签署法令，确认了更新版的俄罗斯核学说，也就是核威慑国家基本政策。这个更新版里面的核学说啊，主要是改了什么呢？就是俄罗斯方面增加了将对其采取核威慑措施的国家和军事同盟的类别。什么意思呢？就是按道理啊，你跟无核国家打仗，你不能动用核武器，但是俄罗斯它不，它叫什么叫不讲武德啊？就是如果一个有核国家支持一个无核国家对俄罗斯反击的话，那么它就视同啊，你这个无核国家也是有核国家，那你这个不就是不讲武德吗？它就是叫欲加之罪，何患无辞。他就想对你用核武器，然后他就说，哎，你背后是哪个有核国家支持你，所以我就可以用核武器攻击你。这个说白了啊，普京玩这种花花肠子，说来说去就是走夜路吹口哨，自己给自己壮大。这个核按钮啊，已经盘了这个包浆，对吧？已经这个成玻璃状了，要用早就用了。实际上就是普京啊，把红线往后又挪了。这个拉夫罗夫啊，在20国集团峰会结束后的记者会上说啊，我希望西方国家认真研究更新版核学说。拉夫罗夫啊，显然啊，他在巴西开会，消息不大灵通。他说啊，无法证实美国准许乌克兰用美制武器打击俄罗斯纵深的消息。人家都把你弹药库都炸了，他还说无法证实，对吧？俄罗斯通讯社也报了，你说就这么自欺欺人呢？这个梅德韦杰夫说啊，若基辅用北约导弹，俄会动用大规模杀伤武器回应。梅德韦杰夫还说啊，这就已经是第3次世界大战。也就是说，梅德韦杰夫得喝了多少早酒啊？他认为他用什么大规模杀伤武器，完了就是第3次世界大战。你就是用了大规模杀伤武器，那还不是别人群殴俄罗斯吗？怎么扯到这是第3次世界大战？世界大战是2个集团之间干，对吧？你这个是几十个国家群殴俄罗斯，对吧？顶多是这样的。也就是现在，对吧？北约、美国都没有下场，只是武器援助，对吧？你要敢动用核武器，那不就是北约下场，那不就群殴吗？这个佩斯科夫啊，那就说得更明确了啊。根据这个央视网报道，佩斯科夫说啊，如果乌克兰用导弹攻击俄内地，俄将用核武器进行反击。但是啊，这个俄罗斯人呢，一边嘴硬，对吧？说最狠的话，挨最毒的打，一边呢已经准备好了随时下跪。这个佩斯科夫啊，对媒体说啊，俄罗斯已准备好与美国恢复正常关系，当然不会独自跳探戈。正如普京总统所说，
俄罗斯对两国关系正常化进程持开放态度。你看看这个俄罗斯人说话整个就是一神经病，一会儿要第三次世界大战，要核武器讹诈，一会儿说我跟美国已经准备好恢复正常关系啊，整个的就一个精神不正常。这个拜登啊，给乌克兰武器解禁，不仅利好乌克兰，还利好大国的生产尿不湿的企业，估计这些五夫一娃啊，现在这个尿不湿用量要翻倍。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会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